是点亮我们自己心中的法船，对。然后，其实啊，我们人哦，在来到这个世界上啊，都有一本因果的那个账户。那账户的密码呢，就是其实在我们的一出生的生辰八字之中，因为每个人都是与生就是累世所带来的，然后都会在这一世，如果说你有要去完成的事情啊，或者是没有去做好，或者是说需要去改变的地方，都会是在这一次里面去累积出来。那根苗花果四柱的计划书里呢，要存款或者要取款呢，都是由我们自己去决定。那这个账号密码也是只有我们自己能够去控制它，就像我们的提款卡的那个账号跟密码一样。那积功累德呢，就是存款。那习气、脾气、毛病就是取款，所以道法自然，道就是在生活之中，所有的一切还是都是掌控在我们自己的手里。那其实我们今天就是还蛮庆幸的，就是我们还有就是能够那么早就是遇到佛法，然后能够去修道，所以一定要趁有这个机会要把握住，然后不要临时抱佛脚，因为阎罗王啊不断的在警告我们，然后不要等到真的是无常来的时候呢，当你没有可以去还的时候，那就后果，因为过去种下的因果业障啊，阎罗王那里都有记载到，那时间到了，他就是会来对岸的来讨报了。那修道啊，其实已经接近末法，因为很多人都一直在讲说，现在是末法的时间，那即将面临一场变化。四局的劫难呢，在天罗地网之中，谁也逃不过这一场的清算。那人的这一生的困境难关啊，都是累世以来的业障未浅，所以念头要很重要，就是我们的善心善念，你的一言一行，一个起心动念，全部都是由我们自己的心去启发出来的。所以我们要知道，一切的根源都是在于因果两个字。然后自己的困难啊，要行功，就是当我们面对那个困境的时候，就是要行功了愿。然后你有了功德，就可以去偿还自己的一些业障。那未来的时局呢，其实一定会是更动荡不安的，因为这2年其实会是一个很大的清算年。那很多事情，其实我们会看到很多无常的人。今天我还看到这个人，过没几天，怎么这个人就不见了？其实这2年我自己身边也发生蛮多，就是这些人的明明那一天我们还看到他，怎么会突然间人就不见了这样子？那所以其实呢，众生啊的苦啊，其实是都逃不掉的。那今生受苦，可是虽然我们今生有人会觉得说啊，怎么那么多的问题呀、发生什么的，可是千万不要怨天尤人，因为真的这个都是因果业报，其实都是在我们的一念之间。那过去的种种我们没有办法，那只能说遇到了，我们就是很坦然的去面对它、接受它，然后去慢慢的淡化它。可是也不要再产生新的一些不好的缘分，就是趁这一次能够好好的去把它了结掉。然后就是其实一切还是在于我们的本心。起心动念的那一个善字，对，然后末法大清算啊，众生的业啊，冤欠带着指令，然后拿着令旗来追讨，其实真的是有，就是来讨报。当因果现前的时候，这些就是因缘具足的时候，他们就是会出现的，对。然后真的是仙佛，其实仙佛只能拉住，就是能够救我们的，也只是说在你的那个心，如果你的心是可以跟仙佛就是同样的，就是很坚持，然后有一直很持续的一直在行善，然后至少你能够去淡化它。可是很多事情其实仙佛也没有办法完全的帮助我们，因为原因还是在于我们自己的身上。那神通其实是抵不过业力的，即便神通再厉害，有时候也是只能
在那刹那间帮你处理了。可是如果你的自己的习性、秉性、个性不改，其实最后结果都还是一样的。然后只有自己身上的那些功德力呀，跟我们的这些冤欠啊化解，一定要去求化解、求忏悔，然后这些才能够真的是能够平息这些冤欠的讨报。对，世间的恶业啊越来越重，懂因果的人啊会借着修道，然后好好的来修正自己。可是也是还是有很多人心存侥幸，不相信这世界上真的是有因果的道理。那人啊，累世有因果的业力、秉性、欲望啊，要靠愿力来抵挡我们的业力。因为真的，你只要有愿就有力，那愿力其实是可以去抵挡所有的业力。对，那6万余年来的因果啊，都要在我们这一世里面去化解掉。对，因为真的不然就没有机会去了脱生死了。然后末班的法船要开了，那我们能不能搭上这一班的那个末法的法船？那大家都已经鸣笛了，大家都有听到了吗？要赶快抓住这个最后的一班。对啊，然后这几年啊，降灾的快速啊，如果还不知道说要赶快去行功了愿，然后赶快去累积我们自己的功德力啊，真的不能怪苍天无情，因为大道本来就是无情的。然后修道是一辈子的事情，个人了个人自己的因缘，然后这一次能够来轮回做人，就有他的因缘所在。修道修心，万法就是由心生，万法也是由心灭，所以这世间其实就是个假象，我们空空的来，当然也是空空的走，所以这一切其实是看似有，可是其实它就是一个借假修真，我们就是要借着这些所有的相，然后走这一招，然后最后还是又空空的回家。其实母娘啊一直在盼啊，然后在等，在召唤着大家，就赶快要有灵性的启发，然后要赶快去行功立德。那希望能够把这些他的96元引都一起召唤回家，所以我们一定要赶快的搭上这一条末班的法船。对，今天我们其实蛮幸运的，能够在圣灵宫相聚，因为我们有一个很好的那个学生上人师尊带领着我们，那他现在所传承给我们的三宝心法法脉呢，其实是一个非常好的，让我们也都能够在家就是能够做的一些就是打坐啊什么的。因为其实如果当你的灵体不够稳住的时候，你在外面打坐，即便在家里，其实还是都会有一些干扰。可是我们因为我们自己有指导灵，有护法神，然后就是也会有我们自己就是可以做，在家就是可以自己做，所以其实要珍惜这个因缘。那好好的修行，好好的共修共伴，然后我们以后大家都能师兄姐妹都能够一起登上弥勒净土。所以修心、修性、修习性，真的是我们目前当下每个人都最需要做的事情。其实讲很容易，可是真的，其实面对生活上有一些。真的，今天别人的一句话就整个爆掉，然后今天家里人的一句话也是会爆掉，所以其实真的很多时候还是要借由不断的练心，才有办法，就是让自己稳住我们自己的个性，然后好好的就是慢慢的一点一点的进步，因为这种东西。不是一招，就是很快的就可以去把它就是去完成。只是说在无形之中一点一点的进步，那其实大家都会很快的，就是能够改变自己。对，那希望我们就是能够大家一起能够护持好这个道场，然后一起好好的修，就是一起共修共伴。对，那其实。有时候我们都会讲说修行啊是什么？那其实后半生啊，我觉得有时候其实像我自己也是人生也是过了一半了。那人生最后半生最好的修行是什么呢？其实是为了自己而活，学会为自己而活。对，那其实什么是自己而活呢？就其实只要学会最高级的自私。我们都知道有一个法师，弘一法师，他在39岁的那一年，他决定出家。
然后其实他本身是一个非常有才能的人，他有戏曲、绘画、书法，他没有一个是不精通的。可是他有一天他顿悟了，然后说他就决定在39岁的那一年，他决定就是要去出家。然后他在，他的太太是一个日本的女生，然后其实他的太太啊，从那个上海啊赶到杭州，跪在西湖的湖边，希望能够跟他见上一面。可是他乘船远远的就这样子飘过去，他没有停下他的船。然后可是世人都说他很绝情、很自私，然后不负责任。可是呢，就是这样的一个人，成为后来影响无数后代的一个高僧。他用一生告诉我们一个残酷的真相：如果你的生命里没有自己，你修再多的善行福报也聚不齐，因为连一个自己都不爱的人是没有能量的。那没有能量的人，他拿什么去爱这个世界？其实后来我们有发现，很多高僧其实都是因为前面经历了很多的苦难，到最后他才有办法去成就他自己，然后他才能够为这些众生，然后去实行他们所要传述的佛法。那眼前我们看很多就是这些大师级的师父，或者是一些有学问的这些高僧，每一个其实都是经过一连串不断的磨难。即便我们的全身上人师尊，他的前半生的经历也是值得我们就是去他也是磨到已经是没有办法了。对，那什么是最高级的自私呢？其实一般人听到自私，第一个反应就是反抗，因为他们会觉得说，我们就是为什么会是自私？因为自私这个词也许听起来不是很好，可是呢，其实我们从小啊就被教育着要谦让、要奉献、舍己为人。那其实舍己为人这个没有错，可是错的是我们把舍己当成了习惯，什么都要就是把为人当成了全部，却把自己的需求排在了最后一个，什么都是以别人的就是会先为别人想，然后最后才去想到自己。那时间久了，你的情绪就会开始崩塌，因为每个人都一直把所有的负的能量在你的身上，那久了其实你自己是负荷不了的。这个人一句话，那个人的一个眼神，其实我们都是长期下来，我们会累积成我们心中很大的压力。那你的心里积压了太多说不出口的委屈跟疲惫。这里说的自私呢，不是损人利己，更不是让你去伤害别人，而是停止损害你自己，就是把自己慢慢的拉出来，然后自己用智慧去评判说，这个是我需要去承受的吗？还是说我需要去把它淡然的把它忘掉、处理掉？对，那佛法里面也是有讲万法唯心造。万法，什么是万法唯心造呢？就是一切的，你的心就是一切的根源，所有来自于你自己心中所下的第一个起心动念的那个念头。因为你只要你的心不是如不动的，你就不会被受干扰了。对，那如果你是一口枯井，你用什么去滋润别人呢？那枯井里是喷不出清泉的，只能倒出绝望跟泥沙。你看过一个内心很干枯的人，他能为身边的人带来温暖吗？对，所以答案是不可能，对不对？他给的东西，要么是带着怨气的付出，因为我就是不甘愿的去做，所以我就是会生气，我会不甘心。那要么就是期待，我今天做了这件事情，我希望得到回报。对，所以其实一个心里是枯井，内心是枯井的人，他是没有办法给出很大的、很温暖的能量的。那不是爱，那是交易，是绑架，是互相消耗。因为长期这样下来，我没有办法负荷，所以我带给身边的人，相对的也是一个不愉快的一些相处的经验。对，然后其实世人在知道弘一法师的法传没有靠岸啊，只是双手远远的合十行礼，然后转身离去，都在指责他的自私跟无情。可是
站在因果的角度里面去看呢，他的做法恰恰是对自己是绝对的忠诚，因为他知道一旦他跟他的太太跟小孩见了一面，一个拥抱，一句保重，那几滴的眼泪就会像一条绳子，又把他拉回红尘的这些尘世之中了。那他不是不爱他的妻子跟儿子，而是他太清楚，如果这一次连自己的修行都保不住，拿什么去度化他们，然后拿什么去了脱生死呢？这是一种极致的清醒，也是这种自私成全他后半辈子的慈悲跟他的大智慧。那我们要怎么样去学会最高级的自私呢？第一个就是情绪上的边界，就是一切就是由我们的情绪而起的，就是不再为别人的错误的情绪买单。因为有时候在办公室里面，同事一句阴阳怪气的话，你会气到很生气，饭也吃不下，然后晚上也睡不着，就一直在想说他为什么要这样对我。那父母的一句抱怨，你很不孝顺，那其实你就是会想要把自己掏空去做补偿。那孩子一次叛逆的顶嘴，你会气得胸口发闷，然后血压升高，这我相信大家应该都有过，对，然后恨不得替他活完下半辈子，就觉得说你为什么会这样呢？那其实你把自己的情绪的遥控器交到了别人的手上，别人都可以去控制你，只要对方按了一个按钮，你就会啪的，就是那个火烧功德林，然后或者是会很忧郁或者是很郁闷了一阵子这样子。那其实这都是我们就是自己的心里的一些起起伏伏。那我们的心力其实是有限的，所以那个能量是我们自己要去控制住，要去把握住的。那其实这个能量也不是取之不尽用之不竭的，因为一定都是会有一个限度，等到你的能量到达一个阶段的时候，你真的就是没有办法就是去负荷了，然后相对的你自己就会崩溃，然后其实最苦的还是我们自己，因为你的心没有办法敞开，你就是会一直活在那个漩涡里面。对，然后因为我们也不能一直去为别人的错误买单，你的能量就像沙漏一样，一点一点的流走，直到彻底的干枯，那沙漏倒过来漏完了，你就什么都没有了。对，所以我们要做的是把别人的情绪还给别人，我的平静呢留给自己。对，然后真正的情绪自私呢，其实是我们要做的是课题分离，别人的嘲讽那是别人的口业，那父母的抱怨，那是因为父母心里没有安全感，也许只是一句无心的话。那孩子的叛逆呢？其实这都是成长必经的过程。对，你替他挡了，他就永远学不会走路。这不是能学，而是你明白的一个道理：你只有点燃自己心中的这一盏灯，然后才能够去照亮你周遭的人。对，然后再来呢？什么？第二种的高级的自私呢？是时间上的断舍离。我们每天其实都在外面，就是会遇到一些，比如说有一些聚会啊什么的。那其实我心里其实蛮不想去的。那其实这就是无用的社交。有些时候一群人就是也不是很真心很好的朋友，只是说一个聚会你就去参加了，那一群人嘻嘻哈哈结束了，那也许过程当中也有不愉快的事情，那你就会觉得说，为什么我今天要把时间花在这个地方？那其实对于一些好的社交跟不好的社交，我们的心中还是要自己去判断，这些人是值得我去珍惜的朋友，那这些人就是其实也是一些就是不是那么好的，那我们就是也要学会断舍离，去评判说，这些是不是我真心需要交的朋友？因为有时候酒局有时候其实是会有蛮多不好的事情会发生，那尤其是喝了酒以后，很多产生的一些不好的，或者是就结交了一些不好的朋友，因为有时候你喝酒，尤其是最怕喝到断片。你喝到断片的时候，别人对你做了什么事情，其实你都是不知道的。因为我们看社会上也有很多案例，有些人喝到断片被盖手印，然后去被负债都有啊。其实这些事情其实都是有发生过的。其实很多人就是太信赖这个朋友，那朋友其实跟别的人设局来骗你，这个其实也都是有的。对，那
回想一下，就是说我们要把自己的能量收回来，然后自己去判断说这个是不是我应该要去的。那我要把时间其实是要好好的花在自己其实值得的时间上面，而不是说就是一直浪费一些时间去做一些你不喜欢的事情。那其实当你变得安静的时候呢，你反而提高了自己在对方身上的价值，因为人性就是如此，你越容易好说话，然后别人越就是我们也是会越不被珍惜，因为人都是这样的，容易得到的东西就不会去珍惜它，反而是当你很努力的去争取到的东西，你反而是会很珍惜。所以其实有时候这个也是我们自己要去评判，说到底值不值得，对。然后越有边界感呢，才会被尊重。其实朋友跟朋友之间，还是那个礼貌啊、标准界限啊，其实都还是要遵守，不能因为今天我们很熟，然后我们就开玩笑开过头。其实这个也是会无形之中也是会去让我们的关系会有生变的，对。所以其实收回时间充实自己，不必刻意去帮助谁，你的存在本身就是一种滋养，对，所以这才是最高级的利他。那第三种的高级的自私呢，就是因果上的分离课题。其实这个就是回到说，很多父母老的时候呢，他的问题是在于放不下，因为其实年轻的时候他们一手包办了很多事情，他觉得孩子就是这一辈子在他的掌控之中，所以他们放不下子女的工作，放不下子女的婚姻，然后放不下子女的教育，放不下子女的一日三餐，所以就会每天一直讲，啊，遐济岁啊，讲唔紧嫁嫁啦，啊，就是讲，啊，你今日食饭未？啊，我甲你煮好啊，啊，你无要回来吃，你嘛外讲啊。啊，其实就是很多，其实家里大大小小的事情，其实无非就是这些，对。那可是子女呢，就会觉得你很烦，你为什么每天都要管我？我要不要吃饭？我自己饿了我就会去吃。啊，我要不要结婚也是我自己的问题啊，我就没有遇到对的人，我要怎么结婚？对，所以其实大家都没有什么错，只是说就是在认知上面，孩子有孩子的想法，然后父母有父母的想法。其实最好的就是彼此尊重，然后慢慢的学会放手。对，那可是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因果，要走自己的路，每个人都要吃自己该吃的苦。你替孩子做决定，你替孩子挡灾，然后你替孩子铺路，表面上是爱，事实上是干涉了他的因果。因为有时候其实我朋友有一个他就是小孩子要大学毕业要去上班，然后他的妈妈呢就是一直干预他，就说钱无够多啦，这跟你读的无同款，那你要做这。后来他孩子啊很聪明，他给他跑到高雄去找工作，不留在台北了，因为他觉得他妈妈很烦，就是每天一直干预着他，因为他就是喜欢这个工作，他才想要去做。可是他妈妈每天就是一直在他耳边一直念，然后导致我同学就是讲说啊，我每天拢为着伊啊，拢每天拢在等伊回来啥，既然搞我走去高雄，嘛拢不爱跟我讲安尼。然后后来其实想一想，孩子有错吗？孩子没有错，他只是想要做一份属于他自己喜欢的工作。所以其实，在这一块，我会觉得说，就是我们要慢慢的尊重孩子，即便他今天在选科系的时候呢，也是要选他自己喜欢念的东西，因为读书其实是也会关系得到他之后找工作的一连串的后半生，对，所以一定要选他们喜欢的，而不是因为你今天你觉得说，这个比较有前途，可是其实风水都会轮流转，今天这个行业很好，也许10年后这个行业就不好了。所以其实我觉得最好的就是对尊重孩子，然后其实你们可以试着就跟孩子沟通，跟他讲说，你为什么？我可以想要听听看你为什么会选这个科系，即便在你听来这个是个也有点天方夜谭的说法，可是其实我们因为心中的那一份爱孩子的心，那你可以跟他分析利跟弊，那让他自己最后的决定权还是我们要放手到孩子的身上。对，其实啊，
还有一个就是说，我们有时候我们会看行善之人，为什么就是这个人明明很善良，可是为什么你会看到他做很多事情都是没有那么的顺利？那其实如果你是吉人的话，其实智慧有天相，一个善良的人一定老天爷最后都一定是会帮助他的。可是现实生活里面，我们就会看到有些人明明也不是那么好的人，可是为什么他却儿孙满堂？然后又非常的富有，但是行善之人呢，一定都会经过很多的磨难。那其实这是为什么呢？这是因为佛教里面有说因果通三世，欲知前世因，今生受者是；欲知来世果，今生做者是。所以其实这又回到了，就是其实都是有不断的牵扯的三世因、六世果这样子累积而来的。作恶的人呢，就是一个不好的人呢，他今天能够富贵，其实原因也有很多，其实是也许是他前世有累积了功德，或者是他的祖先有帮他累积了一些福德，那这都是因果的定律，没有逃脱因果的手掌心。善人呢，虽然暂时不顺，可是要等到恶报他所冤欠的部分还完了，他就能够享尽他后半生的福报。所以世人不明白因跟果，可是因跟果又何尝饶过任何人呢？对。然后其实清朝末年的时候呢，有一个很有钱的一个老板，就是一个员外，然后他就是有3个儿子，那也都娶妻生子了。可是，在他60岁过大寿的这一天呢，他很坦然的跟他儿子承认说，他年轻的时候犯下了一个非常大的错，他到现在都还是非常的后悔。他说自己在年轻的时候呢，跟朋友一起合伙做生意，那他把秤里面加了铅，然后就是会增加重量，可是相对那时候他就是赚了很多的黑心钱，然后他还算计了自己的同行，害死了2个自己最好的朋友。可是他每当自己想到这个就是以前年轻时候发生的事情呢，他都没有办法睡觉，因为他很害怕遭报应。对，然后正因为如此然后他到晚年的时候他才决定说他要弃恶从善，然后希望能够洗刷这个罪孽。对，然后当他跟他3个儿子讲完这个故事以后的1个多月以后，他的大儿子就突然间过世了。然后没多久呢，二儿子也生病，就也往生了。那因为2个媳妇呢都很年轻，所以2个媳妇就都改嫁了。那再过了好像也没多久，对，3儿子也过世了。那因为3媳妇呢，她怀了身孕，所以她没有办法改嫁。那有一天呢，他媳妇要生了小孩，可是3天3夜都生不出来。这时候有一个老人，然后飘飘若仙的来了。他告诉这个员外说：“我有药可以让你的。”因为他就到处去寻找名医，然后希望能够让他的孙子，因为就是剩这个孙子，他就希望这个孙子能够顺利的诞生下来。对，然后后来这个老人就是有告诉他说，我有这个药可以帮助你。然后没多久，这个小孙子呢就很平安的诞生了。那这个老人就很感激这个就是这个长者。对，然后他就是告诉这个长者说他年轻，他也是跟他讲说，我年轻的时候骗了我的朋友，然后让害死了我的2个朋友，然后我自己的3个儿子也都过世了这样子。那虽然现在改过了，可是为什么还是会有这么多就是一些不如意的事情？那这个老者呢就跟他讲说，你的前2个儿子呢，就是你那2个朋友来投胎转世的，就是要来败家的，要散尽你的所有钱财，那就是要你把他欠他们的债都还掉。那你的3儿子呢，是你做生意不讲诚信的债，但是你因为你弃恶从善，也是为自己积功累德，所以老天收走了你这3个讨债的儿子。对，那其实你将来的，因为后来你就是已经开始都慢慢的在做一些好事，所以你的小孙子呢，将来一定会能光宗耀祖。对。
对。然后那个老人听了以后呢，他就大梦初醒了，原来这一切都是因果的报应。其实人在做，天在看，为人处事一定都要堂堂正正，就是要不能泯灭自己的良心。对，福祸无门，为人自招，常做善事，福报一定会在来的路上。所以其实不用担心，你今天所做的一切事情是不会没有被人看见。其实有时候真的是无形之中慢慢累积而来的。天有不测风云，人有旦夕祸福。那人的一生啊，不可能事事都是顺利的，一定会有一些没有办法顺我们的心，如我们的意。那以佛教的观点来说呢，人无业不来说佛。人如果没有一些问题，一定不会来这个世界上。然后人生无非是业力的牵引，有业就有报。对，所以人生能够遇到佛法，然后你还能够去相信佛法，这其实是我们最大的福报。然后《道德经》里面也告诉我们说，天道无亲，常与善人。就是在日常生活中呢，很多人都求神拜佛，无非就是希望得到仙佛的护佑。但要知道，天佑的是善人，仙佛护佑的也是心存善念的人。种善因一定可以得到善果，但因果的规律，佛菩萨也不能改变。对，那星云法师呢，也有跟我们说过，就是说人人心里都有个灵山塔，佛在灵山莫远求，灵山就在如心头。人人有个灵山塔，好像灵山塔下修。灵山其实并非远在印度的灵鹫山，其实就在我们内心的真如自信跟佛性。这个就是我们自己心中的那个灵山。每个人心中都有一座灵山塔，其实都是真如自信，必须自己向内心好好的修行，不必一直到处去寻找那一座灵山。其实心若安定，处处都是归处，处处也都是道场。对，然后过去啊，有一个屠夫啊，他非常的不孝，对他的妈妈非常的不孝顺。可是他却非常信仰观世音菩萨。然后有一天啊，他不辞千里的到浙江的普陀山去朝圣，希望能够看到活观音。可是他到了普陀山的时候啊，他怎么去找都找不到那个活观音。然后他就问了路边一个老婆婆说：“老婆婆啊，请问一下，到哪里才可以去看得到那个活观音啊？”然后老婆婆笑着跟他讲说：“你要找活观音哦，他已经到你家去了呢。”然后这个屠夫大吃一惊，他说：“哎，到我家去了？他怎么会到我家去了呢？”他说：“是真的吗？”那老婆婆就跟他讲说：“真的啊。”然后屠夫又想了一想，他就问这个老婆婆说：“那活观音是长什么样子呢？”然后那个老婆婆就跟他讲说：“活观音是衣服是反穿着的，然后鞋子是倒踏着的，然后倒踏着在脚上。你只要看见一个反穿衣服，然后脚反踏在鞋子上面的人，那个人就是活观音。”所以这个屠夫就听到了以后，他就赶快急急忙忙的，就是赶快跑回家。然后回到家已经是半夜了，然后他就一直敲他们家的门，因为他就想要赶快见到活观音。结果他在敲门的时候呢，惊醒了他自己的妈妈。然后他妈妈因为半夜急着起来要帮他儿子开门，然后妈妈就反穿着衣服，然后来不及穿鞋，然后脚就踏在鞋子上面。然后他门一打开，屠夫看到就心里豁然，就吓了一跳，就说马上跪下来顶礼说：“观音老母，观音老母。”那妈妈也吓一跳，她说：“你怎么了啊？我是你娘啦，不是什么观音老母啦。”然后屠夫依然就是连连的叩头说：“我到普陀山去朝拜呀，有个人跟我亲口跟我讲说，只要我看到一个人反穿着衣服，然后脚就是反踏在那个鞋子上面，那个人就是观音老母。”其实这个故事呢，是要告诉我们说，堂前双亲你不孝，远方拜佛有何功？原来观音佛母就是在自己的家里，那佛祖啊、仙佛呢，也都是在我们自己的心中。其实根本不用要到处去
一直去寻找。那如果我们能够孝顺父母，多行慈悲，然后多做一些有道德的事情，那其实就是我们自信显露的一座灵山了。对。那其实每个人的修为不同，就是我们每个人成长的经历不同，然后每个人的成长过程也都不一样，所以其实只要彼此尊重就好了。然后在佛学里面谈的众生平等，并不是说每个人的状态全部都是要一样的，而是每个人本来就是都是本具佛性，没有高低，有的人走得快，有的人走得慢，那有的人在察觉之中，有的人还在迷惘的娑婆世界里面，这没有好坏之分，因为每个人的因缘不同，历程不同。但是呢，如果我们只看到别人的不足，心中就会这就是比较心就起来了。一旦有分别，就离平等心越来越远了。真正有的修行，不是要别人跟上自己的脚步，而是懂得说，个人有个人的因缘，个人有个人的节奏。你走你的路，他走他的路，你看到的真理，他未必此刻真的能够去察觉到你讲的话是对，是真的是正确的。可是这时候最好的修为呢，不是纠正，而是尊重与不打扰，就是先这样子。那也许有一天，等到他真的觉醒了，他就会明白说，哦，原来这些话是之前有人跟我讲过，只是那时候我被业障给遮蔽了，所以我没有办法就是去明白对方所说的道理。对，众生平等不是把所有的人都变得一样，而是在差异之中依然不起高低之心。看到别人的执着呢，不生轻视，然后看到别人的迷失呢，也不起批判，然后看到别人的成就呢，也不生比较。对，然后当你能够安住，当我们能够自己安住我们的这一颗心的时候呢，你就已经是在平等跟道之中了。所以不争不评不比，清楚的活在当下，也温柔的允许他人活在他自己的当下。也希望我们都能在各自修行的路上，不急不逼，不执着他人，以一颗平等心看待一切众生。其实每个人天生我材必有用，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优点，所以其实不要小看自己。也许今天他没有办法做事情，我可以做的事情，别人是没有办法的。所以其实只要我们很努力的生活着，那其实都一定是会越来越好的。其实只要给予舞台啊，每个人都是会有发光发亮的一天。对。范蠡呀，他是后代人尊称他是一个商圣，那其实他是南阳五圣祖之一。传说他帮助了那个勾践灭了吴国。其实后人对他比较有印象是他的太太就是西施，对。然后他功成名就，他在帮助那个勾践啊灭了吴国的时候呢，他就马上从他最高的位置上退下来。一般人当你帮助了一个帝君，成就了一个国家，收复了一个国家，你很多人都是会把持着权力，一定是不会放。可是他却在这时候呢，告诉那个勾践说：“我要隐退了，我要退休了。”对，那他用一生证明呢，真正的智慧呢，不是征服世界，而是管住自己。人生最大的祸害啊，就是不在外，其实是在内。当你自己的这颗心一直起了一些贪嗔痴，其实是没有办法去抓住你自己的。那唯有放下贪嗔痴，然后你才会能够自己慢慢的走出去，才能够很坦然、很平静的，然后以清净心去面对一切。对。然后其实一个清醒的人啊，都避不开人性的陷阱。那什么是人性的陷阱呢？第一个，管不住嘴，就是认知跟行动的断裂。就是你管不住嘴呢，不是话多，是话比脑子快。然后该沉默的时候抢话，该闭嘴的时候解释，然后该守住秘密的时候，却把它拿来当了社交。对，那其实这是思维弱于表达，然后暴露了认知上的盲区与情绪上的弱点。其实这是要告诉我们什么呢？他说，就是有时候我们要问自己，这句话是真的吗？然后有必要说这句话吗？然后还有
说完之后这个代价是什么？其实我觉得这3点其实是蛮重要的，就是我们自己的心中一定要讲说，别人刚告诉我们这句话的时候，我要去用智慧去评判说，这个人跟我讲这句话是不是真的？即便是最好的朋友也是，有时候其实朋友只是在旁边一句无心的话，或者是替你说，扯爆一些就是替你不平，可是其实他也没有别的意思，也不需要你去作为什么，可是你自己要去评判。当我听到这句话的时候，我要去认定说我要怎么去处理这件事情，第一个念头。然后，当我要说出这句话的时候，要思考一下说，这句话讲出来会不会去伤害到了别人？对，然后或者是这句话如果真的我不小心讲出来，我背后要去付出的代价是什么？对，然后第二个是收不住贪，然后收不住贪呢，其实。不是不懂得就是其实也是不是不懂得知足，是永远觉得我可以再赢一次。因为其实我们在看很多就是赌场里面好了，我今天赢了这一把现在手气正旺，下一把一定可以赢更多。那或者是说有一个人，然后输了这一把下一把我一定能够加倍的翻本回来，就是把所有前面输掉的都再去拿回来。那其实。这是一头栽进了短期收益的有限游戏里面，而忘了说长期复利的无限游戏。那其实有时候呢，我们赢了，就是当我们看到，就是社会上很多人，当你有了财富，你就会想要有名声；当你有了名声，你就想要有权利。然后最后呢，当你就是一步错的时候，这又回到原点，什么都没有了。对，那。其实范蠡他3次成为巨富，他有3次都是成为一个非常有钱的富翁，然后3次也都散尽的家财，然后就是因为他看懂了财富其实只是一个工具，不是终点，然后其实能够增值的永远都是你这个人，而不是你手中的数字。对，那其实还有一个就是第3个呢，是太把自己当回事了。就是其实为什么是太把自己当回事，是因为身份绑定的认知陷阱。因为其实很多人有时候我们参加一个聚会，很多人喜欢把自己的名片献出来，告诉你说我是某某什么地方的执行长，我是什么协会的理事长什么的。那其实这对别人而言重要吗？不重要。那只是其实是自己认知上的一些，就是我觉得我自己那个就是自己觉得自己高人一等而已。那其实这个只是身份的绑定的认知陷阱。那其实头衔一拿掉，每个人都是一样的，对，大家都是吃五谷杂粮的，对。然后其实把外在的标签当成了存在的意义，其实是陷入了阿德勒心理学里面所说的课题捆绑。因为把别人的期待、社会的标准全部都加诸在自己的身上。那日本学者呢，岸见一郎跟古贺史健在《被讨厌的勇气》这一本书里面呢，他也指出来，真正的自由其实就是分离课题，我不陷在里面。对，别人怎么样看你是别人的课题，可是你的价值由谁定义才是你的课题。其实我蛮鼓励大家去看这一本《被讨厌的勇气》这一本书，因为我觉得它里面分析了很多人性的心理学的这一块的内容。对，那第4个呢是执念太深，不肯放手，是损失厌恶的情绪枷锁。执念太深呢，不肯放手，很多人误以为是深情，其实是不甘心的。其实不甘心我的付出没有被肯定，没有得到回报，然后不甘青春白白的就是流失了，然后不甘心那个曾经的自己就是这么输了。对，那其实真正的止损智慧不是抓着不放，放手其实真正学会放手不是认输哦，而是把力气花在还能改变的事情上面。这就是我们一般人在讲的及时止损，就是在事情还没到最恶化的时候，我还有能力去改变它，去改变自己，然后把危机转变成就是好的部分。那这样其实才是真的是有智慧的人。对，那其实范蠡用一生证明告诉我们说，能管住嘴，关系不会塌；能管住贪，财富不会散。
能管住自大，人就不会飘；能管住执念，心就不会累。管住嘴呢，是守住我们这一颗心；那能够收住贪呢，是聚能。然后放低自己，其实是破那个执念，就是把自己缩到最小。对，然后学会放手呢，就是心生。对，人生至福不在云端，而在脚下，所以一切还是由我们自己去控制的。对，福气其实也不用求，因为该你的，它早晚都会来的。对，那其实后面我们要讲的是说，脾气呢不能大于本事，地位也不能大于德行，财富呢不能大于认知，欲望不能大于能力。对，好，那我们今天就上到这里啊。对，然后先介绍一下。